呀。再祝福一下姐吧。祝姐夫新婚快乐。新娘戴花，新娘要为新郎灿烂，爱情之花要长久吧。来，给你戴花，行，拿走你用。我想说，其实你很好，你自己却不知道。这个结婚的人都容易犯吗？舒服早了，咱就来这，赶紧把这拽上去吧，头发挨着头发来个结巴。脸，贴贴脸，赶紧赶紧，太省事了，脸贴贴脸，哎，他到永远。这第三个，咱来点这个少儿不宜的老人回避啊，嘴对下嘴，得把新娘的红唇唇印都印在新郎哥这脸上啊，来，来来来，嘴对嘴，别伸舌头呀。没认识你试得进。作为父亲，作为长辈，那个今天姑娘出嫁了，你有什么话需要嘱咐嘱咐的没有？冲着镜头，咱祝福一下，祝福一下，来，祝福一下姑娘，姑娘幸福。这样，那个，志全，对，志全，可以说今天父亲啊，终于把贴心的小棉袄啊，终于今天。托付给你了，交给你了。那么今天是你新婚大喜的日子啊，作为今天的最大的官，新郎官、行政长官啊，这个也是你新婚这一生中最幸福的时刻。父亲把这么挚爱的姑娘交给你，给父亲一个承诺，以后要对新娘子怎么着？肯定好。嗯，照顾她怎么着？照，肯定照顾王姐，爱她一生一世，爱她一生一世。这样的回答能满意吗，叔叔？爸爸健康长寿。谢谢。好，那个现在吉时一到啊，吉时一到，回家转了。来，新郎挽着新娘的手，新婚新爱一起走。你只是我唯一的宝，喜欢看你甜甜的笑。你就是我一生的依靠，我要和你一起到老，给你我那温暖怀抱，让你感到爱情重要，靠你肩膀慢慢的睡着，这种幸福多美妙。我爱你爱的痴迷，我爱你爱的彻底，我爱你爱到下个世纪。